牢牢车马未离鞍，林氏方知一死难。三百年来山国步，八千里路吊民残。秋风宝剑孤臣泪，落日旌旗大将坛。宦海尘纷纷未已，诸君莫作等闲看。上文书咱们说到，就在乾隆21年的年底，这驻守巴里坤的经略大人雅尔哈善派出他手下一员悍将，这员悍将的名字叫做严相师。他让这个严相师啊，带领着本部500骑兵去执行一项任务。那么是什么任务呢？哎，他是让这严相师啊，彻底的解决这个准噶尔人啊没有粮食吃的问题。咱们前文书就已经交代过了，沙特多尔曼季是这墨西草原上啊，也就是原来的厄鲁特部，哎，乾隆皇帝册封的四位大汗之一。他是什么部的大汗呢？和硕特部。自打这个阿姆尔撒那反了以后啊，这草原上的众多胎记以及宰桑啊，纷纷随着他举起了反旗。这其中呢，还包括呀，这乾隆皇帝分封的两位大汗，一位呀就是辉特部汗，另外一部呢就是绰罗斯汗。唯独这杜尔伯特部和这个和硕特部没反。这沙特多尔曼季呀，就是和托部汗呢，带着这个自己4000多部众就来到了巴里坤躲避战乱，意思就是想和草原上那帮叛逆啊划清关系。可是谁也没想到的是，乾隆21年的冬天，这个新疆草原上是连降暴雪，这一下子可就闹了白灾了。那有人说这白灾有多可怕呀？那当然可怕了，这牲口啊冻饿而死。本来呢这牛羊呢能够啃食草原上的干草，可是这白灾一来呀，大雪一覆盖，这牲口算是没有草吃了。那雪大的呀，可不像咱们内地人想的，这没了膝盖就算是大雪了。那雪下的是要多厚有多厚，哎，一人高啊，一房高也是有可能的。这一下子，这群和硕特部的蒙古人呢，算是没吃的了。4000多人就困在了巴里坤的附近，那他们没有别的办法，只有向这个清军求援。驻守巴里坤的最高行政长官雅尔哈善开始啊还能接济他们点儿，后来发现啊接济不了，这4000张嘴啊全都把他们喂饱了，不在自己的能力范围之内。哎，换句话说，自个儿没那么些粮食，这怎么办呢？现在这雅尔哈善心里想的呀，不是救得了救不了这些蒙古人，他知道啊人在饥饿面前啊那是没有什么纲常道义的，一旦饿得紧了啊，这4000个蒙古人现在是大清的顺民，到时候啊就有可能拔出刀来是抢夺粮食的劫匪，这长此下去是必定生变。那这可怎么办呢？这雅尔哈善呢，哎，贼起飞智，这老哥就琢磨了，干脆啊咱们以旧以旧吧，彻底的解决后患吧。反正啊这朝廷乾隆皇帝也曾经来过2道旨意，都是告诉他呀，让他看住了沙克杜尔曼季的和硕特部，别再傻不愣登的等着这些蒙古人先动手啊，搞得驻江八旗啊很被动，一有异动啊你们可以先下手为强。这雅尔哈善想啊，什么叫异动啊，我觉得现在这就是个危险的时刻。于是啊他就和自己身边的这员将官啊叫严相师定下了一条计策。接到将令之后，这严相师回到自己的营寨当中啊，哎，他就没有动静了。身边的副将得问呢，说军们，您接了这个大帅的将令，哎，什么任务咱们得出征啊？这严相师就跟这员副将说呀，什么任务你别管，告诉咱们本部这500骑兵啊随刻准备出发，可是出发之前啊，哎，把这个酒肉发下去，该吃吃该喝喝，暖暖和和的，我可不一定什么时候走，可是呢我一声令下咱们就得出征，并且呀出征的时候啊，哎，随身多带酒肉。这副将一听啊算愣住了，这是严军们这是什么意思？不过也没办法，这官大一级他压死人，这严相师啊是他的主将，他呢也只好是依着将令而事。眼看的这1天2天3天过去了都没事儿，哎，说有这么一天呢，早晨起来一睁眼呢，哎，这严相师就发现这天啊阴得跟黑锅底似的，眼看着草原上一场暴雪又要来袭。这严相师啊立刻让副将集合自己本部500骑兵，跟这些士卒说呀，穿暖了吃饱了带足了酒肉，跟我一起呀咱们出征。
这帮八旗兵一听啊，直嘬牙花子，说咱们阎君们疯了吧，这是要把咱们带哪儿去呀？这种天气深入草原，一天一宿的功夫没有敌人来袭，这老天爷呀就把咱们冻挺了，咱们这会儿出去那不是找死吗？可是啊，这阎相师是他们的主将，说出来的话就是将令，所以说这五百人呢也只能听从他的话，带好了自己的军械，揣好了酒肉，上了战马呀，跟他一同出了大营。那出了大营奔哪儿啊？看来呀，这阎君们呢是早就做好了调查准备了，出了大营之后啊，没走弯路，直接呀就奔了和硕特部的营地。要说远吗？不远，几十里地的事儿啊，到了傍晚呢就到了。这阎相师赶紧就派人去联络呀他们的大汗沙克多尔曼基，跟这个老沙说呀，这我们呀这支部队走迷腾了，本来呢这个大帅雅尔哈善呢是把我们派出来去寻找赵慧将军的，找了几天呢也没找到，这不走到这儿吗，迷瞪了，找不着我们的大本营了。你看呢，能不能在你的这个营寨当中啊借宿一宿？沙克多尔曼基一看呢认识，所以说就放下了这个戒心。哎，他一看这不就是这个雅尔哈善手下的那员大将，哎，汉人叫做阎相师吗？平时啊特别随和的一个老头，书中代言啊，这会儿的阎相师啊已经五十大几岁了，马上啊可就奔六十了。这老头啊是一级一级军官干上来的汉人，哎，这个平时啊说话有儒雅之风，我还挺爱跟他聊天的。于是啊就赶紧派人啊把这阎相师请到了自己的大帐当中，又传令这个手下人呢，是赶紧去哎腾帐篷，让咱们人呢挤挤。好在呀，这阎君门带的人也不多，只有五百人，咱们挤吧挤吧呢，这一宿他就好熬过来。这交代完了自己人之后，他转过来又跟这阎相师说：“说阎君们呢，咱们呀，这有点对不起您了。为什么呢？咱们这物资匮乏，我们这挨了饿了，您也不是不知道。”可能啊在吃的上啊我们提供不了您太多。这阎相师一听他乐了，说巧了，我们带着呢呀。再一看呢，这帮八旗兵身上啊带的都是有酒有肉，每个人随身携带的蒲包里啊都包着十几斤肉干，马背上的酒囊里啊来自中原的好烧酒啊那可都是满的。这阎相师说：“大汗，你看呢，我们带的辎重有富裕，再者了，我们大帅雅尔哈善可说了，专门啊给您啊从那个陕甘一带筹来的粮食啊已经到了这个巴里坤了，等雪一停啊就给您送过来了，到时候也能解了您这个缺粮短吃的急。”沙克多尔曼基一听啊，这嘴啊立刻就咧到了后脑勺。阎相师又说了，说您看呢，大汗，我们这五百人身上带的这些吃食啊有酒有肉，足够啊这两三千人吃一顿的，明儿一早啊我们就回巴里坤了，干脆咱们这一晚上就把它都吃都喝了得了。您把您身边的胎记宰桑家人部众们都聚集起来，咱们搞一次大型的军民联欢，您说怎么样啊？这沙克多尔曼基一听啊，这简直就是好事连连呢，于是一拍大腿，也顾不上什么大雪不大雪的了，这个点上篝火呀，大型的篝火宴会是立刻举行。好家伙的了，这帮厄鲁特部的太极宰桑以及部众啊，说实话呀，还别说酒肉了，已经啊个把月没见着正经的粮食了，吃吧喝吧一通的昏天黑地呀，禁锢的吃喝了，哎，他们就没发现这些八旗兵啊也吃也乐也看歌舞，可是都没怎么喝酒。这酒一喝呀就喝到了大半夜，这帐篷里全是醉倒的河托部部众。这会儿的大汗也喝多了，沙特多尔曼基搂着自己的福晋回到了内帐，哎，闷得密去了。他心里想的呀，就等着明天这清军呢就会把大批的粮食给我运过来了。喝多了玩累了，睡觉睡觉。可是这会儿的阎相师可没睡，他呀用眼看了一看身边的副将，那意思说你明白了吧。这副将啊赶紧抢不过来一打签，说军门我早就明白了，我早就安排下去了，让咱们的人呢多吃少喝，做好一切战斗准备。说着话呀，从怀里就掏出一个号角来，跟这个阎相师说呀：“大帅，只要这会儿啊，咱们一吹号角，咱们的将士就会从这个帐篷里杀出来，见着穿皮袍子的就宰，无论男女，是无
论老幼。严相师心一横啊，一琢磨也只好如此了，现在留下老弱妇孺也是无从安置，干脆就这么办吧。于是这号角一响，这屠杀开始。至于这些八旗兵是怎么屠杀这些鄂鲁特人呢，咱们呀在书馆啊不便多说。总之您想去吧，这杀人的能有什么好场景吗？咱们放下这些八旗兵和这些部众不说，咱们单说这大汗沙克杜尔曼基。这会儿的大汗在后帐当中啊，搂着福晋呢，躺在这羊皮窝子里边，这呼噜已经震天了。关于这段啊，我也不用给您编书听，这清史稿和孝廷杂录里边啊写的非常清楚。清史稿描写此段呢只有20余字，介绍的已经非常清楚了。沙克杜尔曼基惊起，其气与其相视，至死不视，其众4000余人奸焉。这句话写得很清楚，没有什么好解释的。说这个沙克杜尔曼基两口子相互抱着就死在乱刃之下了，其部众4000余人无论男女老幼都死在了这580骑兵的手里。在这个孝廷杂录里啊记载这件事情啊稍微的更详细一点。昭廉呢在他的书里也是这么写的，遂以加为令袭其卧庐，进歼全部4000余人，杀被杀时残灯未灭，其妻睡梦之中惊起，不忍其夫之枪于乱刃，裸而抱持之，如两白蛇蜿蜒穹庐中，以至于死。就是说呀，这沙特杜尔曼基大汗这两口子呀醉得不行了，睡觉的时候都没把这个残灯熄灭。这两个人在大帐当中啊羊皮窝子里睡觉啊都没穿衣服，当着八旗兵杀进来的时候啊，这个福晋先惊醒了，他就想啊不能让这个自己的丈夫死于这个乱刃之下，于是就用身体护住了自己的丈夫。您想去吧，这血肉之躯他怎么能挡住刀枪呢？于是这夫妻二人呢就双双死在了穹庐当中，就像啊两条蛇一样互相缠绕在一起。读完这段啊读得我还挺感动，说明这两口子呀这感情是相当好的。而且啊这蒙古女人舍身护夫的这个泼辣劲儿也让我挺感动。按说呢这书说到此处啊，按我平时的我的性格呢就应该谴责一下这些八旗兵，不但啊施奸计啊巧取，而且啊对这些部众啊无差别的屠杀，老幼妇孺全都在刀下做了鬼。不过呢再一想啊，再怎么说这也是为了祖国领土完整啊而发生的一场战争，咱们呀都平静一下心境，想想这美丽的新疆，广阔的疆土，好像啊，对这支八旗兵，对这个严相师啊，我也恨不起来。这学徒我呀，就负责把这故事给您讲的略微那么精彩一点，其他的呀，我怎么想不重要。那么对这件事情，这乾隆皇帝，这大清朝廷又是怎么想、怎么说的呢？咱们呀，明天接着聊。